往上往下，我们往这个桥。哦，那就要走错方向了，要到这边来才对。没关系，来，不管来，不要钱。啊。不要生气。二哥，你开车好了，在苗圃是吧？我没有开车过来，我今天是坐捷运到士林坐计程车过来。开车过去干嘛？因为有时候那边大有的这边车公司应该很少。那个一年在。你叫那位警弄给那个地给你看。没有，150现在20。要搬要搬要搬。过去没过去，到地都没有过。其实你对捷运师傅的印象，我怎么不敢说？来，有事我活在 F 角。好多，好几啊！我4年了，还是船呢。你现在就会更船。其实我有一年啊，还是下去。